如果你看到一只鸟对你点头哈腰，千万不要被它可爱的外表蒙蔽，因为它可是非洲体型最小的猛禽——非洲猪隼。虽然非洲猪隼的外表呆萌，但你也不能轻易抚摸它。如果你仔细看，会发现它们的嘴尖呈90度弯曲勾状，爪子锋利且握力极强，伸手抚摸，无异于把手伸向一台小型绞肉机。小时候的猪隼宝宝只有硬币大小，长大后也只有20厘米高，整体看起来只比你的手机大了一点点。非洲猪隼以凶狠和迅猛著称，它们不仅能在空中通过高速撞击折断其他鸟类的脖子，还能喝退企图偷鸟蛋的眼镜蛇和猫鼬。此外，它们还有一个拿手绝活，那就是能快速收起毛茸茸的羽毛，让自己瞬间恢复猛禽的气质。而且它们从来不自己筑巢，它们会通过战斗抢占或者充当其他鸟类的保镖来换取别人房子的使用权。